孩子开学了，又做了点小披萨，冻到冰箱里，这样咱早上几分钟就可以吃到现烤的披萨了。做法也特别简单，咱们自己在家就能实现披萨自由了，超级的拉丝哦。孩子们都开学了，咱最近不是在分享各种不用早起的预备早餐，那怎么能少得了咱大人孩子都爱吃的披萨？不管是咱家里有烤箱还是有空气炸锅都能做。今天就来分享一下详细的做法。面粉的话，用的就是咱的普通的中筋面粉，加上点耐高糖的酵母、糖、盐、温水，搅一搅，把它搅拌成絮。食用油，有黄油的加黄油会更香。揉成一个面团，面团给它揉搓揉搓，揉光，分成小剂子，给它揉圆。我做4寸的小披萨，然后分了11个剂子。如果说咱做6寸的披萨的话，可以分5个剂子。盖上保鲜膜，密封，醒发个30分钟左右。点面的时间，来准备点配菜，切点烤肠。这个烤肠是咱自己做的烤肠。是我提前用奥尔良腌料腌了点鸡腿肉，然后下锅烤熟。配菜都弄好了，一会儿咱做这4个口味的。把剂子放到4寸的披萨纸托里，然后我们给它这样均匀的按压开，给它按的中间薄，4边稍微高一点儿，然后给它扎孔排气。没有纸托的，咱就直接擀个大圆饼。都弄好了之后，再2次醒发个15分钟左右。醒发好之后，烤箱180度烤8分钟左右。没有烤箱的，咱就用空气炸锅。空气炸锅180度正面烤个3分钟，给它翻过来个个儿，给底儿再烤一下。因为空气炸锅的话，它没有下加热管，直接烤一面的话烤不熟。就是一次烤的少一点。饼胚都烤熟了，组装的话就比较简单了。先刷上一层番茄酱。先稍稍的来上一点点的芝士碎，垫个底儿，整点自己爱吃的肉菜，焯过水的大虾，这是鲜虾口味的，奥尔良鸡肉口味的，水果口味的我们就刷上点沙拉酱，一样的组装。这个放上芒果，然后就是上边再撒上一层芝士碎。咱自己做的就是舍得放料，肉也放得多，芝士碎也是多多的放。不想和面的时候，咱也可以这个饼皮直接用吐司片来代替，这样子的话就会比较简单，早上现做也都来得及。然后给它装到密封袋里，密封上，然后冻到冰箱里，咱们什么时候吃的时候就可以直接烤了。早上好，最后不能烤俩披萨做早餐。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冷冻披萨咱怎么吃哈。芝士碎的话，它是解冻的状态烤出来，拉丝度才会比较好。咱这个冻过的披萨的话，不着急吃的，咱可以头天晚上就把它拿出来，提前解冻，这样早上它就是化冻的状态，直接空气炸锅180度烤个4、5分钟就可以了。不解冻的，咱就放空气炸锅80度，给它先烤个3、4分钟，给它先化冻，然后我们再175或者180烤个3、4分钟，这样子的话烤出来拉丝度也会比较好，饼也不容易硬。烤好了，快点吃吧，又是凉了。